从未见过如此牛批的男人，一些烧焦的木头竟能制作出精美工艺品。看到最后才明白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下个星期就是老丈人60大寿，男人囊中羞涩，实在拿不出像样的礼物。想到自己有着一身木匠手艺，于是打算将这些烧焦的木头打造一件精美工艺品。他对这2根木头充满了创意和信心。可当媳妇知道他的计划时，非常愤怒，说：“你这是跟我开玩笑吗？这黑不溜秋的烂木头你也拿得出手？赶紧给我换别的！”小伙不以为然，还是瞒着媳妇偷偷地制作了起来。原来小伙是远近闻名的木工师傅，从小就跟随父亲学习木工手艺，任何木头到了他手里都能变废为宝。果不其然，经过男人1天的精心制作，一件纯手工打造的精美工艺品展现在众人面前，众人不禁瞠目结舌。而老丈人收到这份珍贵的礼物后，更是高兴得合不拢嘴，称赞小伙这变废为宝的能力真的太精湛了，简直就是鸭子头上闻蛤蟆。顶呱呱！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让我们观看小伙是如何变废为宝的。当你看完整个制作过程，才明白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到这里，由小伙利用烧焦的木头制作的精美休闲桌也差不多完成了。男人为了制作出这件作品，已经连续工作7、8个小时，非常辛苦。希望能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点和免费的爱心支持一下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精美漂亮？那么让你给小伙手艺打分，你给几分？有喜欢的点赞加关注。